我好像喜欢上苏琪了，我喜欢她，我喜欢苏琪。稍安勿躁，欲速则不达。追女孩这件事情呢，还是需要从长计议的。自古套路得人心。行了行了，你赶紧进入正题吧。世界上没有好吃的沙拉，尝尝看。好吃。哎呦，怎么回事啊？不会做以后就不要做了。有问题就解决问题，你别担心啊，我就在这陪着你。没有问题就创造问题，然后再解决问题。怪人，农家的肠胃好生疼痛啊！你是不是有病啊？小姐姐，陪咱们哥几个喝点去呗。你怎么来了？还好我来了。不要以为你是个女人，我就不敢跟你动手。照顾好我的学生。完了完了，我好像看见奈何桥对面有人在跟我招手了。都什么恋爱锚点，一点用都没有。为什么在这里的人是你不是他？小龙男音乐方面虽然天赋异禀，可是在感情上啊比那个还笨呢。我就觉得他怎么样都有趣。多巴胺使人触目成诵啊。苏老师回来了。你不要太想我，我这一走一辈子都不会回来了。开门，包的海绵宝宝还在里面呢。我是个无家可归的玩具，我的还没发芽就被掐掉了。哥，我感觉又要发芽了。